羡慕。你看这场面够热闹啊！热闹热闹，是够热闹的。怎么样，大学不能不去上。为了你能去上大学，大伟哥都为你去顶个罪了呀。我希望你不要辜负大伟哥，不要辜负对你好的人。没事儿，这两天操办婚礼累着了。你不会是想那个乡下要好过的姑娘吧？没有啊，你瞎说什么呀？你放心，我不会在乎的，否则我也不会嫁给你。方慧，怎么了？啊，怎么一大早起来？是不是不舒服啊？没有，没有。哎，方慧。